星微亮，我睁开双眼，长夜漫漫总有散，来到故事终点。如果有人问，此生不悔，碰触着你的地方，刻下纠缠印痕。说再见不是离别，何必追赶这句点？思念在一瞬间，情到地平线。荒野在歌唱，大地在淹没，光里穿透海，尘埃中花开，有复往的天，誓言追光阴，灵魂在寻找时间缝隙和你的方向。哎，快看，写的什么？惹灵！哎，给我念念。玄门恶语宴回，刺杀国主，特寻勇士捉拿此物，取项上人头者赏1000金，夺回青丘秘宝幽冥赋者赏10000金，诛杀宴回并夺回幽冥赋者赏2万金。哟，2万金呐！我从来都没见过这么多钱。没想到我竟然是最便宜的。天耀，旁边有个人戴着粗制滥造的头套，想隐瞒自己的身份。他不会是认出了我，垂涎我的赏金吧？待在我身边，别乱走。常来让青丘众人误以为你杀了大国主，而根据白晓生之前说的话，真正的大国主陈毅并没有死。若能找到陈毅，常兰的谎言便不攻自破，你便能洗刷冤屈。可陈毅究竟在哪儿？白晓生呢？他醒了吗？他或许知道此事。他怎么睡这么久啊？哎呀，什么都没办法问。集市上有种药草，可治昏睡之症，或可让他醒过来。也只能试一试了。哎，龙主20年前不就因为轻信玄门女人而受重创吗？如今竟然又喜欢上了一个玄门女子，还是如此穷凶极恶之人。哎，如此不辨是非的龙主，实乃我们妖族不幸啊！是啊。哎，老板，劳烦给我一株醒神草。客官稍等啊，我这就给你拿。来，拿着。哎，你们是？我不卖，我这治病救人的草药，怎么可能卖给玄门的凶手？啊！玄门凶手，这就是杀害我们国主的那个玄门凶手，就是玄门凶手，对，他不是凶手，不是他杀的，他把龙主也蛊惑了，就是他，就是他。我虽然没有本事抓你，但我却有本事不卖给你东西。当然了，你也不配做我的龙主。我就是烧了他，我也不卖给你。别烧，钱留下，走。通缉的是我，在他做什么？有能耐冲我来！等等！别打！别！走开！
不用跑了。他们都是些普通的妖怪，还被蒙蔽了双眼，你不要跟他们动手。啊，这下可没人跟了吧？还有一个。又是他，他果然是垂涎我的身价，这么努力。看来只能动手了。不要动手，不要动手！我，千说，我，凤千说，你怎么弄成这样啊？别人耳目啊！啊，走吧，钱哥让我来接你们的。我姐妹果然天无绝人之路。只有广寒门的弟子到了吗？是，其余门派长老先回复，要等凌霄真人决议。我阿姐密信陨落后，玄门竟无一血性之人。真人，青丘那边来信。妖族现在知道怕了，给我们发来了一盒信，可有勇士愿意随我一同入青丘，会会他们？我等皆人随。去，把这封议和信昭告给玄门，让那帮懦夫看看。是。就这儿啊？嗯。你好歹也是堂堂七绝堂堂主，像算盘精一样的人物，怎么到了青丘，让我姐妹住这种地方啊？你懂什么？走吧。请。这不是望雨楼吗？我之前堂堂一个七绝堂堂主，岂会真的让贤哥住在洞里？那不过只是门口的一个障眼法罢了。才短短1个月，我们为了活命苟延残喘，你竟然建了个望雨楼出来。果然，有钱人到哪儿都能有钱。哎，你能把你发家致富的方法分享一下吗？啊？那你还缺合伙人吗？打住！不瞒你说，前些天贤哥让我去接应你们的时候，我心里是拒绝的。你已经毁了我一个望雨楼了，我如今的事业，求您高抬贵手，千万不要再沾染了。燕回，贤哥，笑死哎，有话好好说啊，抱什么抱？脏兮兮的。你才脏兮兮的，说什么呢你？失味儿了。哦，吃味儿了。那你是不知曾经我们俩花前月下，同床共枕。哎呀，好了，你别逗他了。啊，贤哥，我有好多事要跟你讲。我也是，走，走吧，走开吧你。哎，你能不能管管他？不能。风公子，我也有事要与你商议。啊，你是陈毅的义女，在永州城是为他办事啊？嗯，只可惜我在永州的时候没能救下云溪公主。后来我回到青丘，想将此事禀报给国主，却总是被国主尚在闭关不得打扰的理由所拒绝。但事关公主之死和妖族安危，我便动用了国主给我的信物，这个九瑶琴弦，想和他取得联系。没想到联系到的竟是二公子长兰。然后呢？我怀疑长兰有意，便割断了琴弦，与千硕找了这石洞躲了起来。千硕为了帮我找国主的下落，利用花围成立了花报，四处帮我打探消息呢。我就说那花报上的暗文看着有点眼熟。可我还没有找到国主，青丘王宫就传来了是你杀了国主的消息。我知道其中必有蹊跷，担心你出事，就让凤千硕暗中接应。贤哥仗义，我就是被长兰陷害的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
我也不知道，但是他现在在为黑气之主效力。黑气之主？你是说那个邪修之首万恶之源？我现在也是借他的力量活着的。你看，你怎么会这样？说来话长，你先坐。当时天耀为了救人，掏了我心口的护心灵，把素影钉死在了广寒门的主座上。我为了活命，就……什么？那你和他过去的恩怨就让他过去吧。我现在无论是为了活命，还是洗刷冤屈，都要先找到陈毅大国主。我帮你。不行，你跟凤千硕刚在这儿过了几天安稳的日子，我不能让你为了我又入险境。你跟我客气什么？而且找国主也是我本来想做的事情，只怕心有余而力不足。现在唯一可能知道陈毅国主下落的人，就是白晓生。白晓生，他也来了。不过他现在晕了，在天耀的乾坤袋里。啊？什么？我没听错吧？不错。我想以燕回的名义入伙花豹。你凭什么？你知不知道，你这种行为叫做助纣为虐。他亏了，算我的。哼！你在永州城时，还是靠玉丽介绍生意，帮妖怪治病赚点小钱。你说亏了拿什么来抵啊？你的清白吗？你看看，够不够？这什么？这是？这值钱吗？这个确实不值钱。你再看看。够，绰绰有余。谢了。嘿，找个合适的地方将他安置，倒在这里，着实碍眼。都依你啊！好的，慢走不送啊。现在外面这么乱，又有人在追杀我们，他到底什么时候能醒啊？这药到底管不管用？我来。别问我，你记住了。白晓生，你醒了，这药这么管用啊？幽冥赋的一本呢？你们该不会没成亲吧？啊？不对，你们来的时候不是穿着嫁衣的吗？亲，成是成了，但是那个毛笔姬没有给你们翻译是吧？我就知道那个老头靠不住。人呢？找他算账去啊！哎呀，不是，他中了长兰的瞳术，误以为我杀了大国主，正在追杀我。哎呦，个瞎子有爱我的事。说，你为何会知道长兰的秘密？你出事那天，为何仓皇而去？又是如何被长兰关起来的？干你什么事儿？问你你就答。你最好实话实说。那日，黑气之主要我把幽冥赋交给他，他利用我的真身，在我的梦境里召见了我。尊者，幽冥赋为何迟迟不交于我？尊者，如今这幽冥赋
已握在玲珑的手里。他手里握着赤焰龙牙，专克黑气，我拿他实在是无可奈何。终究还是我的能力不足，被他掣肘了，耽误了尊者的大事。白小生，你当本尊是你手中的皮影，可以戏耍？你对那名玄门女子的心思，以为本尊看不出来吗？最后给你3天时间，你要是交不上，我留你也没用。是。我醒来之后，却又遇到了童术士。那时我才看见，他就是长伴，还跟他起了冲突。明日之前，我放出一缕影子潜回主处，想让你们发现，将你们引到我被囚禁之地。走。后面的事情，你们就都知道了。对不起啊，都是因为我。不怪你，但这一次，我可能真的得把幽冥符给拿走了。3日之内，若是不交出幽冥符的话，我这小命可就不保了。幽冥符不会给你。奇怪了，这幽冥符也不是你的东西，你插什么嘴啊？跟你更没什么关系。罢了，给他吧。总不能看着他去死吧？为何不能？他拿了幽冥符，你怎么办？算了算了，我再另外找方法吧。等等，咱俩都别急着去送死。既然他们这么想要幽冥符的话，那我们给他们便是。我要跟你谈笔生意，稳赚不赔。您吩咐。这么爽快？幽冥符，幽冥符，刚印出来的，真的假的呀？给我来一个，给我来，给我一个。钱，我们换上童叟无欺，给我一笔钱。这八宝老板真乃神人演的啊！对。严先生，就是他们！严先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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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什么事情？严先生，我有幽冥符，我要领赏钱，我要领赏钱。严先生，去哪里领钱啊？对呀，去哪里领钱？严先生，你们这胡闹！哪来的这么多幽冥符？我手里的就是幽冥符，幽冥符，你看。去，赶紧。的确是幽冥符。严先生，请求王公发布悬赏令，凡夺回幽冥符者，即可有赏钱。你怎么言而无信呢？对呀，我们要赏钱，我们要赏钱，我们要赏钱。严先生，严先生，我们要给他们领赏钱去。是。别闹了，你们跟我来啊！领赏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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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钱有钱！哎，这玄门恶女还真会算计呀！盗走秘宝，杀害国主，现在又要用青丘的秘宝来掏空我们青丘的国库，快去把悬赏令给撤了！去，是。这若是他在为玄门做事，那为何又将幽冥符送与天下呢？哎呀！走走，外面没人了。哎呀，真没人了呀！不愧是你，想得出这种方法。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我懂他们。慧慧啊，真的是为了救我，竭尽了全力了。不，我是为了救我自己。没有了这些青丘杀手妖怪，我们可以去寻找真正的大国主了。
你知道陈毅的下落吗？我之前啊，在长兰的影子里面下了一手，虽然不知道陈毅的具体位置，但是我知道派出去找陈毅的人都前往了黑河原。黑河原在此处西北方向，距离甚远。我们会去的。这个东西，你快送去吧，省得又要挨罚。你给我真敢！肯定假的，福音肯定会发现的呀。待我上交了这个幽冥赋，我就重新获得我的自由了。等到时候，你该上路了。我一定会来找你的啊！那黑气之主厉害的很，你千万小心。那我走了。还不走？嘎斯。走吧。你们去哪儿？带上我。贤哥，你要跟我们一起去？什么？你要和他们一起？黑河原所在之处，万物澄净，任何力量都会被消解削弱。国主若是在黑河原这么久，还没有被长兰的人抓到，说明他已经找到了一个隐蔽之处。你们俩就算去了，也未必有结果。我身上有国主给的信物，有他在，国主才肯现身见你们。那我也要和你们一起去。不行，你不能去，你得留在这里。贤哥，你别去了，你与此事无关。我不想你因为我涉险。我们不是说好了，你去哪儿，我便去哪儿吗？你留在这里，一呢是能更紧密地关注青丘王宫的消息，等我们回来也好接应我们；二，若是我们遇到危险，你还可以和我们里应外合来救我们。好，那你一路小心，有什么消息我会通过花报传给你们。好。黑河原路途遥远，我们启程吧。啊，这么快啊？你放心，我会照顾好贤哥的。你放心吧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们走后，此地不宜久留。此前太多杀手经过，这个位置已不再安全，你最好换一个地方。好。拜托。走，贤哥，我们走。走了。小心点，贤哥。这是我的明春青史墨呀。我写在那婚书上的字迹，怎么会散落在此处呢？陈氏之后，4时之前，正是宴会杀害国主的时候。那如果彼时宴会在这儿，那杀害国主的是谁呀？你要如何？叶先生，你知道的太多了。
个瞎子，当真是童术师，老夫中了你的奸计。叶先生，你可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？这里只不过就是你想囚禁老夫之地。老夫冤枉了龙主，如今落到你的手中，唉，也算老夫咎由自取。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这个地方，就是从小关押着我长大的地方。700年来，青丘一直抹杀我的存在。但我想，严先生定是知晓我存在的。只是你的选择和先王一样，从来认为青丘的规矩远比一条性命重要，对吧？青丘国主只有一位，双生子，同样的相貌势必乱国，唯有废除第二子，方能避免祸端。这就是青丘的规矩。好规矩！严先生如此讲究规矩，那你可知晓，弱肉强食才是这个世界上最大的规矩。从今以后，我不允许你再说话，这个就是我刚定的规矩。凌飞，叶回，妖龙也在。你这玄门的叛徒，勾结妖龙，还投靠青丘长兰。你在说什么呀？还装！青丘的长兰骗我到青丘地界，他要暗杀我。这关我什么事啊？反正你看我不顺眼，我说什么你也不会信吧？你到底想要什么？我要回玄门。没人拦着你啊！你少给我耍花招！我知道我现在打不过你。我不会拦着你。这个人怎么不分善恶啊？长兰做的恶，隔了8重山也能怪到我头上。他误会你了，但长兰骗他来议和，恐怕是真的。长兰骗他来议和，又想杀了他，图个什么呀？或许图个天下大乱吧。他不能死在青丘，玄门派人过来议和，他却在青丘遭到暗杀。此事传出去，玄门人必定难压怒火。如今玄妖关系本来就非常紧张，不能再这样。那要不把他抓回来，送回玄门？治标不治本，救了一个凌飞，救不了下一个。长兰似乎要挑起2界的战事，唯有将长兰从王宫赶出去，让陈毅回来主事，方可解决此为难。没有时间休息了，我们得尽快赶到黑河园。这地方怎么有些诡异啊？我的灵力似乎变弱了。此处靠近黑河，受黑河结界所影响，玄妖之力皆会被削弱。就是再厉害的宗师来这儿，也会变得与凡人无异。我的黑气还能用。想来黑气并非玄妖之力，能不受干扰。仙哥，比心，
叶欢，叶欢！什么龙主啊，龙主夫人，不过如此呢。这姑娘普普通通，竟然让玲珑舍得把识海中的9颗主星都给她。要是有人对我如此牵挂，那该多好呀！你是谁？实话告诉你吧，是长兰大人让我把你抓来的。但是现在，我一不小心看上你。如若你愿意休妻，与我长相厮守，我就放开你，你看如何？不可能！仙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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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醒醒！仙哥，起来！燕魂，我们这在哪儿啊？谁抓了我们？不知道，估计是跟我一样能使用黑气的邪修啊。你先拿着9瑶琴弦去找大国主，一定要比常来先找到。不行，那你怎么办？我没事，天耀不知去哪儿了，我还得先去找天耀。你赶紧走吧。可是没关系的，万一遇到危险，我还能用黑气与他争斗一番。快走，快走吧！乖妮，万事小心，我先走了。快走，小心啊！嗯。哎呀！哎呀呀呀呀呀！哎呀！妾身的脸蛋呢？脸蛋呢？我的脸蛋呢？你的脸蛋不是在你自己脸上吗？妾身就是为了那姑娘漂亮的脸蛋儿，结果你却把她给放走了。怎么？你不会想拿你这烂脸来陪我吧？谁脸烂了呀？你才脸烂呢！哎呦，你是要容颜没容颜，要打扮没打扮。哦，这还带了一朵什么花？哎呦，装可爱呀，有速度，简直脏了妾身这七彩琉璃的眼睛。哎呀，哎呦我的妈呀！啊，妾身这旷世的容颜，哎呀，看妾身这嘴唇，薄一点呢显得薄情，厚一点呢又显风尘。看妾身这鼻梁，哎呦，高一点显得刻薄，矮一点又显敦厚。妾身简直爱死我自己了。只有妾身这样的容貌，才能配得上那世上独一无二的玲珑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妾身把你留下来，也没别的事儿。你要是想活命，就让那玲珑赶紧把你休了。我想做龙主夫人。好啊，那他得见到我才能把我给休了吧？你愿意被他休啊？哎呦，啊，也对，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来时各自飞。
赶紧让他把你休了，然后把你识海里的9颗星星都给我。9颗星星？我识海里的。你给我的？你别做梦了。为什么不行？妾身不比她漂亮啊！我不是因为她好看才给她星星的。你是因为她丑？哎呀，你是在可怜她呀！我丑？我的玲珑大人还是个大善人呢。但论可怜，妾身才是最可怜的人呐。妾身名为影破，当年也是普通的小妖一枚。我那爱人竟然贪恋他人美色，辜负了我，可恶！后来长兰大人赐予我灵药，可是那灵药每次服用痛彻心扉，剧痛无比呀！可姐姐我忍了，为的就是保持住这旷世容颜，一直等到我这世间最珍贵的真爱出现。玲珑，你就是我的真爱呀！你可怜可怜我，可怜可怜我吧！姐姐，你有被心爱之人捅过心口吗？心口？你被心爱的人肢解过吗？啊？肢解？在场的3人，有2个人都比你可怜。论可怜，你比不过我们。我知道，那9颗星星，我受之有愧。可再不济，也是要把星星还给他呀。也轮不到你吧？啊！哎呀，我不管，妾身就是要做龙主夫人。快把你那星星给我，否则你们俩都得死！等，你坐好，你别生气嘛，你别急。你看啊，这玲珑这么倔，我要劝劝她。要不你让我俩独处一会儿，我好好劝劝她。休要耍花样！这厮真的解不开。这石海里的9颗星星怎么回事？之前在永州时，我曾与钟瑶赠予你石海灵力，那个9颗星是那时的遗存。可我为何在石海里没有见过？先前你的心口有宗师的封印，如今你又被黑气所控制，自然无法看到石海的全貌。既然如此，我刚刚不知道9颗星从何而来，不敢轻易答应荧惑。这么听下来，只不过是灵力遗留。不如我们先把星星给他，我们再智取，好不好？不可。有何不可呀？如今在这里，荧惑的法力在你我之上。我是不会给他的。此事莫要再提了。哎，你的赤眼龙牙呢？赤眼龙牙？站住！我等奉长兰大人的命令，前来捉拿尔等。是。
逆着方向，我看不清。发染尽离丝，掀起亮迹。指缝间一阵阵划过你我年轮，清风散离，落雁会消失。画着你的剪影，一遍又一遍，闻着你的侧脸，一幕又一幕。黄昏醉了相思，风拂过一声叹息，此生一瞬交集，只为遇见你。一杯离人泪，几人尝过？年年日四月，终难成全。青山绿水之间，华年春老，深情不变。聚散总容易，细数相识，阴雨无尽。飞花吹尽人间，春风还依旧。带着你的回忆，盛满了来路。回首几度不忘，寻找你曾经模样。执手相看经年，人间繁华依旧。此间有时情难弃。天已经微亮，我睁开双眼，长夜漫漫总有散，来到故事终点。如果有人问，此生不悔，碰触着你的地方，刻下纠缠印痕。说再见不是离别，何必追赶这句点？思念在一瞬间，倾到地平线。光月在歌唱，大地在淹没，我离船头海，尘埃中花开，有复往的天，誓言追光阴，灵魂在寻找时间缝隙和你的方向。他在他的识海留下了9颗星星，
可真是情深如海。如果我也能得到这样的深情对待，该有多好！我将他抢过来，便也能得到这样的深情了吧？你说这个荧惑到底什么来头？这路子怎么这么野啊？我也不清楚。如今被黑河源影响，我并未看穿他真身。装可爱，简直脏了我这七彩琉璃的眼睛。世间的妖怪，或多或少会保留化形前的癖好，他喜欢的、害怕的，都会不由自主地表露出来。若能知晓其真身，便可对症下药。知晓真身，轻对症松下下药。这荧惑之前透露出的蛛丝马迹，那你都发现什么了？你看啊，他名为荧惑，对自己容貌极其在意，又喜欢亮闪闪的东西。更奇怪的是，这里明明到处都是灯箱，却没有一个被点亮，而且他还会用丝来绑你。或许是化茧成蝶的。这荧惑的前身，其实是一只蛾子吧？应该就是，可此时我无法制服他。我倒是有一个特别原始且不用灵力的办法，说不定可以制服他。你们俩商量的怎么样了？是谁休了谁呀？你这个扑棱蛾子，赶紧把我们给放了！哼，你没有搞错吧？这放可是放不了喽。妾身必须要他留下来陪我，留下来陪我，留下来陪我。你做梦吧你！你才做梦！只有妾身这盛世容颜，才能配得上他。哼，你配把锁再配个钥匙，你都配不上他，你才配不上他呢！我现在就要摸他了！敢碰他，你试试！我要亲亲。你敢亲他，我撕烂你的嘴！啊！你敢碰他，我剁了你的手！啊！你敢看他，我挖你的七彩琉璃眼！哎呀，我好怕他呀！你以为我真怕你啊？还以为你在做什么法，结果就放了把生了锈的破剑，就想弄我？没门儿！我就是要当着你的面，你还看他，把头转过去！你以为你可以对付我呀？当然可以呀！哼，可以的话，不妨试试。好啊，那我就试试吧。妾身就是要亲亲。牙疼啊！牙疼？为什么会牙疼啊？你主人清白都快没了，你快给点力啊！赤焰龙眼，你就算头出血了，你给我忍着！牙能出血？哎呀，我不管你牙有多疼，我就是要亲你！你看，叶宽，叶宽！
药。身体可还好？嗯。这是哪儿啊？黑河原。荧惑竹林之后，陈毅修行之处。陈毅，贤哥找到大国主啦？是大国主救了我们吗？他打散了荧惑身上的黑气，让他重新变成了一只竹蝶。不是说无论仙妖在此处都无法使用力量吗？他似乎并没有受到什么影响。不愧是大国主，他已经开始翻译幽冥符了。真的？那我有救了。他在哪儿？我要去找他。哎，等等，贤哥会带你去的。先把药喝了。好苦啊。杨慧，你可有再对我动过心？你为什么突然这么问？是因为你昨晚我昨晚说了那些话。哪些话？你敢碰他，你试试！你敢亲他，我撕烂你的嘴！你敢碰他，我剁你的手！你敢看他，我挖你的七彩琉璃眼！我是怕他打你。你说如此，我便信是如此。麻烦你克制一点，我们两个是不可能的，我是不会再喜欢你的。我诚心诚意的建议你，恪守道心，成为一条遨游天地的玲珑，不要沉迷于世间感情。沉迷感情是没有前途的啊！这些都是我之前说过的话，我得牢记背诵，每天一遍。让夜晚也有彩虹，写满了篇章。你是燕辉，浪漫是起点，融化我全部。我有时候总想，20年前，我若遇见的是你，会怎样？20年前我还在娘胎里没有滚出来呢。你笑什么呀？能遇见你，便已是极好。我还在奢求时机，是我太贪心了。他到底什么意思啊？国主这么快就将幽冥赋译完了，之前的毛笔经可是译了半天也没弄出来个全本，他果然是在拖延时间。幽冥赋呢是国主夫人写的，所以其中的所思所想，国主再清楚不过了。那国主大人好相处吗？有没有什么礼数要守？他要是像毛笔经一样守规矩的话，我要是不小心冲撞了他，那我岂不是又得不到幽冥赋了？我定会帮你拿到的。国主随和得很，放心吧。哦，前面就到了。此处似乎见过。那是银月崖，是国主与国主夫人的定情之处。你们或许是在国主夫人的屏风上见过。原来如此，此处果真如玄岭夫人屏风上所描绘那般空灵。好干净的气息啊！是陈毅的气息。走吧。
国主。长兰，国主和长兰是双生子，所以容貌自然是一样。玲珑天药，没想到你能够冲破封印，重回世间。不过天意成全。大国主有礼啦。燕姑娘，大国主知道我。你的事，贤哥都有告诉过我。若雪岭他知道是你拿了幽冥符，他一定会很高兴。雪岭夫人所设关卡，道道高深机密，我只是机缘巧合才取得了幽冥符。燕姑娘谦虚了。幽冥符我已经译完。谢谢。幽冥符可需二人一同修炼，并没有这样的规矩。难道严先生他为难你们了吗？唉，何止是为难，简直就是下了死手。严先生虽然为人古板，却是十分正直，我跟雪岭都很信任他。我还有疑问，幽冥符是否能够消解黑气，或助被黑气所困之人摆脱控制？能，也不能。黑气是独立于玄妖之外的一种力量，想要控制它的话，就只能成为更强的它。其实幽冥符是符音的心法。符音，或者是你们口中所说的黑气之主。我见过他。幽冥符所修炼的气，并非是天地的灵气，也都不在妖族跟玄门的术法体制之中。黑气混沌自成一体，雪岭他花了一生的时间去研究，也都没有想到破解它的方法。除非修炼气功法，让自己成为另外一个黑气之主，那就有可能摆脱符音的控制。这是以毒攻毒。除此之外，没有别的办法了。此前，在萤火竹林，你对萤火……那个时候，我打散了他身体里面的黑气，也同时打散了他所有的武功修为。引火为妖，化回原形，从此不能再修炼。但给我打散出来的黑气，它永远都不会消失，而是重新再回到黑气之主的体内。可是不对啊，他的赤焰龙牙可以斩黑气。你可以？你有如此修为的话，为什么还要练幽冥符？我的赤焰龙牙的确能够斩灭黑气，但却无法解救被符音黑气所困之人。那现在倒也不迟。我想邀请两位在这里耽误一些时日，或许我们可以研究出对黑气相生相克之道。我倒是无所谓，反正修炼幽冥符也需要时间。如此，便叨扰了。尊者，这次倒挺准时。尊者，您曾经答应过我，若是我替您拿到了幽冥符，您便会将我的真身还给我。但如今，我想换一个愿望。你要换什么？我希望您可以将燕回的自由还给他。白小生，看来我之前是对你太过纵容，以至于让你有了妄念，自以为有资格跟我谈条件。
幽冥赋、宴回，还有你的真身，一个都得不到，恨我？我喜欢你这种感觉，越多越好。但可惜，我没时间搭理你。雪里，阿钱，这里有没有半句是写给我的？会有吧？会有的，会有的。贤哥，贤哥，千硕，千硕是你吗？是你吗，千硕？哎呀，没想到我复刻的化为当真能成功啊！此前我也给你发了2次，但都没有收到你的回应，我还以为我失败了呢。前些日子一直在路上，或许是我疏忽了。真好，千里之外还能听到你的声音。我也是。啊，你不用担心我，如今我们已经找到了大国主。等宴回练好了功法，我们马上就可以启程回青丘王宫了。不愧是我的贤哥，哎，若我是宴回就好了，定能将那功法快快练会，这样便能让我的心上人早日回来了。油嘴滑舌。一队邪修正在靠近，一队邪修正在靠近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，千硕？是不是长兰发现你的位置了？没事吧？无妨，他们还找不到我，我可将这对邪修引开，闹出动静，吸引那长兰的注意，为你们争取时间。你自己千万小心啊！好，你也是啊。我知道。那我去了。国主，国主，你怎么在此？我日日皆在此处。为何？这里就是我跟亡妻相别的地方。之后每天的清晨，太阳出来的时候，我就会想起他。不知此处是雪岭夫人安睡之处，我应当在她墓前一拜。他并未留下尸身。当年他书写幽冥赋，自己要去修炼。当他练到幽冥赋第8层的时候，
他深知自己很快就会油尽灯枯，他不想自己被黑气吞噬，所以他就用双华术，打算把自己识海封印起来。就在他人生的最后一天，他穿起了嫁衣，在这里为我跳了最后一支舞。我族偏居于西南，天气炎热，根本都不会下雪。但是那几天，大雪漫天，下了10天10夜，天地之间也都是一片肃高，就好像是为了祭奠他一样。国主，为何与我讲述这些？世人一直认为青丘的幽冥赋是世间的至宝，但从来没有想过，要修炼幽冥赋，到底要承受多大的苦难。燕姑娘，我想问你，你有赴死的决心吗？这个世上，本没有什么事情就是容易的。我练幽冥赋，为生，不为死。为生，不为死。雪岭，希望他们的宿命不像我们。凭你们几个货色，也想抓我？在那里，追！来啊，追我呀！这边！来呀，追我呀！我在这儿呢。在这边！
这里，笨蛋们！这哪儿啊？声音就在这个方向，怎么不见了？是啊，这没有啊！长兰大人，长兰大人。 原来就是这个玩意儿在天上戏弄我们。不行，花尾里面有贤哥的下落，不能让他得逞。算你跑得快。 黑气乃世间极物之源，唯有驱除，世间方可安宁。如今尚未可解，唯愿后继有人。黑气乃世间极物之源，我的阿姐，没想到最后，你宁愿自尽，也要我死。 是你！你要我死，便从地府里爬回来。否则，我终将颠覆这世界。 让你死无名。福音寻找幽冥父亲，只是为了学礼。五心朝天，坐于湖底。 静心欲绝，悟其意博，思其理当，只感空无所空，空所悟空。随眼入脑，脑转则目眩，方见两物。哎呀，这都看得滚瓜烂熟了，怎么还是一点窍门都没找到？不过这两句话看起来，倒着看，倒是挺像净民心法。 倘若能用净民心法参透幽冥赋，岂不是事半功倍？未免走火入魔，我还是去问一下陈毅大国主吧。我刚才观看你的识海，才知道玲珑原来是天地之间至清至阳之气孕育而生，跟执着之阴的黑气是最为相克的。只可惜你当年久居龙谷不出，不然以你得天独厚的能力，若相助我们去对付福音的话，现在可能就会是另外一个局面。当年我偏安一隅，不愿问世事，后遭人所骗，身体残缺。 致使妖族被玄门欺压，天地失衡，黑气滋生。待燕回身体康复，我会重新担起我的责任。国主这是何意？我替青丘谢过天地玲珑。快起来吧。这不过是我早该做的事情。 陈毅国主，燕回，你也在？你们在做什么呢？我们正在商讨对付福音的方法。
幽冥赋看得如何了？来来回回看了好多遍了，都背下来了，也没找到什么入门的办法。不过有一处有些熟悉，这儿写着“空无所空，空所悟空”，倒是和陈星山的净明心法有些相似。净明心法。净明心法乃是整个玄门的所有法术的基础。我曾听凌霄真人说过，玄门9派万般法术，皆是由净明心法演变而来。我在陈星山修行了10年，对净明心法也是倒背如流，算是有些参悟。说来，国主夫人此前曾在陈星山修炼过，不知这幽冥赋与净明心法有没有什么关联？这个我倒是没有听雪岭他提起过。如此，我便是真的找不到入门的诀窍了。燕姑娘，别心急，修行一定要循序渐进，我们就从第1层开始突破吧。还请陈毅国主指点1、2。倒是天耀，我想你要先回避一下。为何？修炼幽冥赋会承受经脉道行之苦，我觉得燕姑娘她肯定熬得住，只是怕你不忍心看下去。哪有什么忍不忍得住的？我留在此处，为你们护法。好，修炼幽冥赋，你一定要在每天的子、午、卯、酉4个正时，在一个阴气最重的地方，要面北而坐。现在正好就是卯时，我们银月崖也都是背阳向阴，那我们就在这里开始修炼吧。好。五心朝天，指尖朝前，开丹田，一呼一吸，引寒气入丹田。苟活之民，竟妄图修行我的功法！天耀，莫要心急，事到如今，也只能靠他自己了。耀辉，还需多久？还有12个小周天。耀辉，现在只是入门，他每突破1层，经脉逆行之痛则会更胜1层。天耀，我特别理解你现在的心情。当年雪岭在修炼的时候，我也是恨不得以身代之。雪岭亡故时，你可有遗憾？不曾为他冒过险。我要担起我妖族的责任，我就不得不狠下心。我已经负过他1次，我不想再负第2次。有不速之客，你在这里照顾他。我不会让你有事的。
着方向，我看不清。发染尽离丝，掀起凉季。指缝间一阵阵划过你我年轮，清风散离，落雁会消失。画着你的剪影，一遍又一遍，吻着你的侧脸，一幕又一幕。黄昏醉了相思，风拂过一声叹息，此生一瞬交集，只为遇见你。一杯离人泪，几人尝过？年年日4月，终难成全。青山绿水之间，华年春老，深情不变。聚散总容易，细数相识，烟雨无尽。飞花吹尽人间，春风还依旧。带着你的回忆，盛满了来路。回首几度不忘，寻找你曾经模样。执手相看经年，人间繁华依旧。此间有时情难尽。天已经微亮，我睁开双眼，长夜漫漫总有散，来到故事终点。如果有人问，此生不悔，碰触着你的地方，刻下纠缠印痕。说再见不是离别，何必追赶这句点？思念在一瞬间，倾到地平线。荒野在歌唱，大地在淹没，梦里穿透海，尘埃中花开，有复往的天，誓言追光阴，灵魂在寻找世间缝隙和你的方
四其礼当，脑转曾无旋，方见良物。长河辅道，去教是新朝廷，左右护帝，静心一决，不起一搏。你以为陈毅能救你？虽言若你以为修行我的功法，必能取而代之？见良物，四其礼当，脑转曾无旋。你以为有幽冥附你便能修我功法？别做梦了，唯有臣服才可得永生。蝼蚁燕回，听吾之令。妖怪，快走！快走！掏出护心灵。天佑，快走！走！妖怪，掏护心灵，掏护心灵。护心灵。护心灵。斩了黑花！斩了黑花！斩掉黑花！他若斩花，你必死无疑。我不会让你死的。你方才做的不错，就应该这么干脆利落。黑花一斩，我命不久矣。但我觉得死亡并不可怕，比起之前等死的日子，我一点都不难过。天耀，你怎么看起来比我还难受？
活下去。天呀，你怎么回事？燕怀，你别怕，你不会有事的，你会好好活下去。自从你我相遇以来，你曾多次施恩于我。若能以此命换你余生，也算得偿所愿。换明朝，就可惜了。有或说，有人愿意用他的命来保我的命，是说用你的命。你逆着方向，我看不清。发染尽离丝，闲情两极。指缝间一阵阵划过你我年轮，清风散离，落雁会消失。燕怀，我现在将石海酒献给你，他会替我护你性命。闻着你的侧脸，一幕又一幕，黄昏醉了相思，风拂过一声叹息。此生一瞬燕怀，希望取完身体后，你的人生都能平安顺遂。那时候，你知道我根本就不会死，你是拿你自己的命去和素影拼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为什么不早说？我怕你不愿意接受。年年日4月，终难成全。青山绿水之间，华年春老，深情不变。聚散从容，细数相识，烟雨无尽。绘着你的剪影，一遍又一遍。燕怀，死亡真的不可怕，死亡真的不可怕，我不难受。怎么可能不难受？不要！以后你就可以过你想过的生活了，吃你想吃的包子，去你想去的地方。你为什么长得这么快？为什么长得这么干脆利落？天呀！方才一战，才可还。此刻相拥，不别不见。你就别怪我了，你就别怪我。不怪你，我不怪你，你不要走。我还想跟你一起去吃好吃的包子，我还想跟你。水尽人间，春风还依旧。我走了，天呀，你不要走。带着你的回忆，盛满了来路。回首几度过往，寻找你曾经模样。执手相看经年，人间繁华依旧，此间有时。不能展黑
完美了！天瑶，天瑶，天瑶也没了。耀辉，以为一条偷偷汹涌、情不自禁温柔。天耀，我是真的喜欢你的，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我是喜欢你的。洒满星空，信念的梦，让夜晚。你到护心林之前，我就喜欢你了。你到护心林之后，虽然我怕你，但是我还是很喜欢你。你带我从青丘王宫里出来的时候，我就知道，我已经彻彻底底没有后路的喜欢上你了。可是我再也无法亲口跟你说这些，怎么办啊？这只是在梦里。你再也听不到我说这些话了，是不是等我醒了就不讲了？我不要醒。这不是梦，都在梦里了，你还骗我？真的没事。喝完了没？喝完的话，赶紧上药了。你怎么也在我梦里啊？你不认得我了？这才几天没见面，真的是。你干嘛？不凉吗？这真的不是梦？真的不是。耀辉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你还活着。抱歉，是我让你担心了。他还活着，但是如果你再不上药的话，你的头发可能就活不了了。头发？我的头发哪儿去了？可能是我的龙焰在斩断黑气之时烧到你头发了。还会消失吗？不会，肯定会。你这药有用吗？陈毅亲手熬的，先试试看吧。多涂点。那可不得多涂点嘛，毕竟我们3个人之中，应该没有人有秃头的经验吧？你什么时候来的？这话说的，要不是我力挽狂澜，你这护心灵都归不了位。护心灵又回到我体内了。你这头上黑花都斩了，可不就能还灵了吗？闹得你死我活的。
是比较擅长做这种事。是了，还有这个办法？这个世上除了我，还有谁能同时拥有颜和能？护心灵在你体内，若被他人知晓，恐怕会在日后为你招来祸端。我此前并不知你心意。好肉麻。若能以我生死换你死后安宁，自然最好。你们最应该感谢的人不应该是我吗？啊！我穿越了山河大海，10万火急，干活来就是为了救你们。好，谢谢你。多谢。你俩这姻缘啊，这到底还是得靠我撮合。你在给他幽冥赋时，发现了什么？我发现了真相。我被他关在水牢里，发现福音宫殿的水竟然有他记忆的残像。我能看到他记忆里跟我相关的过去。此子天赋异禀，如此年纪就能化影为仙，假以时日，打败长老你并非难事。影族族长优胜劣汰，能者居之。影族出此神童，本座不知是该为影城长老欢喜，还是堪忧呢？白晓生就是神使预言里的恶童，他今日能欺凌同伴，明日必将能屠尽影村。那我把他远远的送走。不行，唯有献祭尊者，影族才能避免灾祸。母亲，母亲。母亲，你怎么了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影妖的身体能够阻隔世间万物，他为了避免被外物所伤，利用我的真身，制作了一件黑银斗篷。我是怀璧其罪。有了这件影袍，我就可以修复我的身体，再也不用担心被他所伤了。福音似乎被某个高人打伤过，他惧怕这个人再次出现，所以才要借助影袍的力量来保护自己。可惜我看不到那份记忆，并不知他是如何被打伤的。我20年前确实在龙谷打散过一团黑气，但我并不知道那是谁，也不知道伤的是否是他。你现在真身还在福音手上，那你来找我们，他要害你岂不是很容易？他对我另有图谋，要是我真的身亡的话，他也不会好过。不过，我却可以对他做点什么。什么？报仇，不然我还能想做什么？啊！
多亏了这件影袍，不然又要和20年前一样了。千年玲珑，若能取其内丹灼炼功，从此以后，世上玄药再无可伤我。 放在那黑剑好生奇怪，到底是何物？玲珑之火。长兰，尊者，玄妖两界3重山之争，何时能起战事？青丘者众，都已经中了我的幻术。陈行山林飞，我本想将他斩于青丘，挑起两界的纷争。可是现在想起来，我认为把他留着，可能更有大用。待他回到玄门之日，那就是玄妖两界开战之时。很好，你做的远比白晓生更好。尊者，白晓生恐怕一生一幸。无妨，由他去吧。你倒是跟长兰长得是一模一样啊！你倒是跟长兰口中所说的不太一样。我来。你被他囚禁这么多年，他还会在你面前提起我？他跟赵玉在议事的时候，偶尔都会提起你的名字。在我神识清明的时候，我有听过几句。想也知道不是什么好话。大国主，我此番来寻你，是有事情要问你。什么事？我在福音的识海中见到了你的身影。我想问大国主，当年到底是怎么封印他的？其实当年，并非是我一人之力把他封印的，而且，他也并非封印在识海之中，而是封印在陈星山清广真人体内。清广真人，那是我师祖。他不是在蛇可摘星辰上闭关吗？当年雪岭他为了要阻止四处作乱的福音，独自去修行幽冥符，打算让自己成为黑旗之主，然后将其吞噬。他意图吞噬福音后，在黑河原了结生命。可是，雪岭终究没练成幽冥符，反而因此坏了根基。怎么了？没事吧？喝一点。但福音四处作恶，不能再放任下去。他只好去信清广，请求相助，欲合我们3人之力，封印福音。我在旷野上建阵，雪岭造罗盘，吸纳黑气，清广压阵。
姐，相隔100年，你唤我前来，是愿意回到我身边吗？符印，黑气肆虐，已然伤及无辜。我不能再眼睁睁看你继续下去。我尚未找到破解黑气之法，如今只能将你暂且封印。你骗我！没想到你叫我来是来封印我的。你骗我！你骗我！雪莲！乾坤有极！我此前在罗盘里看到的景象，原来是秦广，他以他的身体为容器，封印符印，而雪岭他在那个时候所受的伤，也都彻底耗尽了他。他走了以后，我就依照他的心愿，把幽冥符封印在屏风之中。但是雪岭他到临终之际，也还不知道怎么去破解黑气的方法。他只知道，修炼幽冥符的话，便能以黑气去破解黑气。而秦广，他回到陈心山，便一心压制在身体里面的符印。后来20年，我才知道，他彻底已经把自己封印了起来，在守可斋星辰里面。我猜，这跟符印脱不了关系。原来凌霄每年都上守可斋星辰，是为了帮师祖守镇。这些年来，其实我一直都在寻找怎么去破解黑气的方法。15年后，我终于知道怎么去击杀黑气的妖术法。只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长兰成了符印的信徒，还学会了通术。15年前，不正是长兰献祭了幻妖一族，打开了符印识海入口的那一年？ 15年前，之前符印被关在守可斋星辰的时候，恰好让我有一段自由的时间。那个时候，我时常在他识海里寻觅，但是从未找到过他。直到15年前，他再次出现，告诉我，我有了一个新盟友。
之前我不告诉你们，是因为不敢与福音彻底翻脸。大国主，这毛比金不是说过青丘的双生子第二个应该要被关起来的吗？所以他怎么出来的？又是怎么成为福音的大将来祸害你的？这要说到更久远以前的事。我们虽然是双生子，但是这么多年我一直都不知道他的存在。后来在先王离世后，赵玉他告诉我，他不忍心再看长兰受苦，我才知道这个世界上我是还有一个弟弟的。那个时候我和雪岭刚刚成亲，经过商议之后，我们就决定让长兰永远的离开这个地牢。可是他跟我说，他不想待在青丘。我也特别理解，就放他离开。后来我知道他去了洛川龙谷那边，一直在那里生活。我听说他在龙谷很好。那他怎么会变成现在这样？说来，他也算是你的旧友，怎么连你也打？长兰，他来洛川龙谷之时，并非是会如此行事之人。我的赤焰龙牙亦有他的一份祝福。难道是因为你遇见了素影？他那时的确劝告过我，让我不要轻信素影，但我并未听进他的话。他或觉失望，便离开了龙谷。此后我与他再未见过。不管他后来变成什么样子，反正他现在在做的事情，就是收集天下暴戾邪恶之气，助他变强。天下暴戾邪恶之气，那是什么？怎么收集？引人向恶，发起战争。如果想要阻止福音回到这个世界上的话，第一步一定是先阻止长兰。那我们得赶紧回青丘王宫。现在想想，长兰做的每一件事，都是为了挑起玄阳两族之间的战争，好让他放出黑气之主。我们必须带大国主尽快赶回去，来戳穿长兰的阴谋。凌妃说，长兰要刺杀他，他回到玄门大营，肯定会召集兵马来战，大难将至。而且，你的护心灵刚刚归体，还需静坐调息。你也要好好调息。凌妃长老，凌妃长老！你笑什么？看你抱成这样，挺好笑的。其实啊，我离开的时间也没有很久，但是我可是每时每刻都在想你哦。我可真是对你情根深重的。怎么样，你呢？你想我吗？唉，早知道你这么没良心，当初就不会喜欢你了。白小生，你真的不再考虑一下吗？不考虑。好吧，我承认，天耀这个人是真的挺不错的。那你们分了，随时来找我，我绝对把正宫的位置留给你啊！时候也不早了，快回去休息吧。不休息了，我是来跟你道别的。道别？你不跟我们去青丘王宫了？我要去把福音在这个世间的入口给封印住，阻断他跟长兰的联系。到时候你们去青丘对付长兰的时候，就会简单许多。你一个人去吗？2个。2个？一个我自己，一个我心里的你啊。
时候不早了，我就不浪费时间了。走了。哎，溜得真快。耀辉，天耀，我给你做了一个小发冠，不知道你喜欢不喜欢？真好看，这发冠正好可以挡住我的秃头。喜欢。那我帮你戴上。一为一条偷偷汹涌，情不自禁温柔。我这一双阅人无数的双眼，果然还是没看错呀。时光走慢，点滴都是情书，洒满星空。天耀，在我们玄门，只有丈夫才能为妻子挽发。那你，我们不是已经成亲了吗？在月色朦胧的铜锣村，告知了亲人。在巍峨的青丘大殿，晓遍了天下。耀辉，你知道吗？送出婚书的时候，你便是我的结发之妻了。那您说话算话。说话算话。洒满星空，信念的梦，一生一世，朝朝暮暮，你我。我盖章了，这事儿定了，一辈子的。走啊！我不曾怀疑，爱的真谛第一是你。我多幸运，有你。你逆着方向，我看不清，发染尽离丝，闲情两极。指缝间一阵阵划过你我年轮，清风散离，落雁会消失。画着你的剪影，一遍又一遍，吻着你的侧脸，一幕又一幕。黄昏醉了相思，风拂过一声叹息，此生一瞬交集，只为遇见你。一杯离人泪，几人尝过？年年日4月，终难成全。青山绿水之间，华年春老，深情不变。聚散总容易，细数相识，烟雨无尽。飞花吹尽人间，春风还依旧。带着你的回忆，盛满了来路。
寻找你曾经模样，执手相看经年，人间繁华依旧，此间有时情难弃。天已经微亮，我睁开双眼，长夜漫漫总有散，来到故事终点。如果有人问，此生不悔，碰触着你的地方，刻下纠缠印痕。说再见不是离别，何必追赶这句点？思念在一瞬间，情到地平线。荒野在歌唱，大地在淹没，我离船头海，深爱中花开，有复往的天，誓言追光阴，灵魂在寻找世界从新，和你的方向。你今天教我的是什么心诀？这么厉害？玲珑心诀。如今护心灵已重回你体内，你自然最适合修行龙的功法。那幽冥赋，莫要再练了。那幽冥赋练着疼，没有你的功法顺手。哎，我现在在修龙的功法，那是不是也算你的传人？那赤焰龙牙会听我使唤吗？那试试。试试。他要是打我，你得抓住了。放心，他不会打你的。剑刃如雪，剑势如风，这当真是一把好剑呐！你要是用着顺手，拿着用便是。我就是图个新鲜，还是你用着好。我呢，路边的树枝、河边的石头都能捡来当武器。这怎么回事？兴许是你把他比作了石头和树枝，他不开心了。切，他怎么这么小气啊？哦，对了，幻命咒还在我体内吗？白小生那一剑击时，幻命咒尚未被完全触发，应该还在你的识海中。
我要解除幻命咒。为何？我虽贪生怕死，但我也不愿他人为了我的生死承担责任。更何况，我还喜欢你。幻命咒一旦被种下，便再无解法。你若是忧心我，好好保护自己便是。可我是人，终究是血肉之躯，寿命也有限。你把命放我这儿，不就白白浪费了？莫要小看自己了，去你的尸海看看。这是我的尸海。我这怎么也算得上是玄门7星弟子的级别了吧？护心灵之力理当如此。你若稍加修炼，抵玄门宗师之境，也并非难事。护心灵不过鳞甲一片，为何如此厉害？护心灵不仅是我的一片鳞甲，它还是我的内丹。你的内丹？你的内丹怎么会在外面啊？当年苏颖意图取我护心灵之时，还有一位神秘人。妖龙已重伤，快透灵取丹！我虽未能看清他的容貌，但我却知他是为了取我内丹而来。为了不让他和苏颖达成目的，我将丹灵合一，击飞出去。所以这样一来，两边都得不到他们想要的东西，反而会反目成仇。妙啊！等等，所以你的内丹在我体内，和护心灵融为了一体，再加上幻命咒，那这样一来，你的内丹岂不是也拿不回去了？内丹修行1000年，还会有的。1000年呢？1000年，不一定再能遇到你。那我岂不是要更加起早贪黑、勤学苦练，才能担起我身上的这2条命啊？那有劳你了。我还有一个问题，既然我的识海本可以如此广阔，那之前在我体内封印护心灵的玄门宗师，到底是谁？或许是你的师傅，凌霄真人。我之前也想过可能是他，但他为什么这么做啊？或许是他担心你太年幼，未免你遭人觊觎，才隐藏你护心灵的力量。没想到你还会帮他说话。那日在龙谷寻不到你，他与我一样担心。燕回呢？你知道他出事了？难道护心灵的封印？你偷了他的灵？若真如此，那他赶我下山，莫不是另有隐情？他现在在哪儿？那日之后，再未听闻他的消息。看起来这迷雾森林里的墓碑又多了一些。我上次来这儿是在哪儿施的法？我的入口呢？找到你了。
先用引盾封住入口，隔断福音和长兰的联系，为燕回争取时间，再想办法破坏掉这个入口吧。国主，昨日我离开银月崖，在黑河园外收到一些花报消息，但是贤哥，先别自乱阵脚。好，大国主，贤哥，你们怎么来了？贤哥，我有一事想问你。你说，您可知凌霄这人的下落？最后一次有他的消息，是在迷雾森林附近。迷雾森林？对，那是很久以前了。可否让凤千硕再用话尾打听一下？我正欲跟国主禀报此事，千硕已经很久没有回我消息了，怕是被长兰发现了。那不得赶紧回去？确实不宜再等。对，我们现在立刻出发。好。不要走！这老头在说什么呀？这严先生疯魔了吧？每天都拉着人也不说话，而且还一副很生气的样子，手里还总是举着一副空白条。快去学馆！还是去黑河园？现在去哪儿？快！不要走！不要！严先生，多少天了？你明明知道没用的。是啊，他们中了长兰的瞳术，没人听得到你说话。哎呀，早知道，他说的是那般意思，早知道他要如此害我。从今以后，我不允许你再说话，这个就是我刚定的规矩。现如今，也就只有我跟竹离没有中长兰的瞳术，至于其他人，你就别再白费功夫了。哎呀，即便没人愿意相信，没人愿意再听。老夫我还要继续说下去啊！若是连最后一个人都沉默了，那谎言它就取代了事实，我便是死，我也无法面对我辈祖先呐！严先生，你的话，我信。你信？长兰在青丘犯下的恶，他日我定叫他们复还。终于有点要继承王位的样子了。哎呀，哎，好了，快扶起来，快点走吧。哦，快走。天耀，感觉到了吗？青丘的空气里，不知为何有些许黑气。在这里。怎么了？你们看，这里有花报记号。国主，我先行查探一番，若有消息，再用九瑶琴弦联系你们。一切小心行事。走了。严先生，他们可能是长兰瞳术所造，千万不可信呐！是我呀，燕回。黄小燕，你看，幻族印记。小燕，幻族印记，真的是你？严先生，是我们。对，严先生，我是陈烨。阿爹，你没事太好了，你还认得出我吗？竹离，是余年未见，现在长这么大了。天佑青丘，老臣言不惑，恭迎大国主。严先生，不必多礼。老臣有罪啊！老夫识人不清，为长兰所利用，助纣为虐，还诬陷了龙主和燕姑娘，差点酿成大错。不求二位宽恕老夫，只求龙主怜悯青丘子民无辜，不要怪罪。不必如此，不是你的错。是啊，不怪你。要说过错，这一切都是长兰的过错。对，把他放出地牢，果然不该呀！这，你们青丘的规矩，从根上就错了。
对，这其实一直都是我们青丘的错。你这个戒指，你是新任的幻皇？嗯，我叫幻小烟，青丘长蓝是我的灭族仇人，我是来找他报仇的。这不是说话的地方，先离开。大家可先随我到我的幻妖戒指里走。这段时间你去哪儿了？上次通话过后，我就再也没有收到过你的消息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只不过花围在混乱中被损坏了，我一时难以联系上你。你没事就好。我们已经带大国主回来了，宴会生死之事也已经解决了。但我这边的情况就没这么乐观了。凌飞已回到玄门，大肆宣扬长兰以议和为名，行暗杀之实，视两派和平为无物。玄门各派这次都坐不住了，都已派弟子前往黑河集结。那正中长兰下怀。待双方大军抵达黑河两畔，炫耀大战，便一触即发。这如此说来，长兰蓄意挑起战争，竟是为了释放这黑气之主啊！那他灭我全族，也是为了帮那个福音？不错，白晓生已经前去切断他们的联系。我们需尽快赶回青丘王宫，阻止长兰。可如今大军已前往黑河。大国主，贤哥，可有凤千树的消息？难得啊，你还关心我的安危啊？玄门情况如何？玄门已联合各门派齐聚黑河。唉，终是难免一战嘛。贤哥请命，前往黑河止战。你一人之去，如何抵挡千军万马？放心吧，我们已经商量出对策。我和千硕会将黑河两畔的干红竹林烧毁，借此来拖延开战时日。去吧。是。这一下我们便有时间杀回王宫了。但现在的青丘子民皆中统术，长兰借助福音之力催动此术，时间越久，青丘子民就会越发危险。我来想办法，试着冲破他的统术。一是为了解救青丘的子民，二为了做儿。我会在这里拖延时间，吸引他的注意，以此牵制他。国主，这长兰为了今天此局，定是布局了很多年呐。这么多人被统术控制，你若是在这朝夕之间破除，不要再说了，要做的事情还得做。拜托了，大国主。我是青丘的国主，更是长兰的长兄，再情再理，也都应该是我去做。阿爹，我愿在此为阿爹护法。老夫也要在此为国主护法。起身。王宫之中，长兰定不会坐以待毙，或早已布下天罗地网。我们需尽快想出办法。你们不在的这段时间里，我躲回戒指里仔细观察过了，我发现长兰的统术与我幻族幻术乃同宗同源。我想，定是他当年夺取了幻族力量，才修得此术。既然是幻族力量，那我这幻王世世代代传承下来的幻妖戒指，便能治他。只要将这幻族王戒戴在他的手上，我便可以催动幻族力量，将他的统术力量尽数剥夺。可是他这么狡猾，怎么会乖乖的任由你们把戒指戴在他手上？要我说，就以其人之道，还治其人之身。
气消散了。国主之术果然有效啊，能够驱逐他们身上的瞳术。但这还只是个开始，阿爹的法术必须覆盖整个星球。你回来的正是时候，在这偌大的星球里面，只容得下我们其中一个。发现我们了！呼好国主！没想到，我也有跟你刀剑相向的一天。就凭你！就凭我！我现在不是能使用你的赤焰龙牙吗？到时候我假扮天耀，从青丘大殿正门攻入，干扰长兰和其他的人。天耀假扮我，趁机接近长兰。长兰对我的防备肯定不如天耀，到时候天耀就可以趁机制服他。听着是很好，但你跟天耀这么大两个人，长兰又不傻。怎么会任由你们假扮看不出来啊？我们这回城的一路上，未遇见其他邪修，想必白晓生已经切断长兰与福音的联系。长兰并不知道护心灵已经回到了我的身上，光凭气息，他无法分辨我们二人。再说了，我们这儿不是还有其他可以使用幻术的人吗？我可以躲在幻妖戒指当中，用幻术遮掩你们的容貌。没错，到时候我假扮天耀干扰长兰，天耀带上无心木，趁机接近长兰。另有国主在此干扰长兰的瞳术，三管齐下，让他分神。待天耀接近长兰，制服长兰的瞬间，幻小烟，你趁机给长兰戴上戒指，启动幻术，七彩幻境无极无边锁，将他的瞳术尽数破除。国主，他们成功了。天地自然，晦气分散，气神引进，去！他想断臂求生。
长兰，结束了。长王百口，要杀便杀，随你处置。处置你，不是我的事。我跟你第一次见面，似乎也是在这里。那个时候，你让我离开，放我走，你不后悔吗，兄长？放你出去，我不后悔。哪怕我求你10余年，哪怕你求我10余年。若我再有一次机会，我绝对不会让你离开青丘，也不会让你被福音所利用。利用？不，我跟福音各取所需而已。我离开青丘的时候，我并不恨你，也没有恨青丘，但我只是偶尔会想，我们明明是同一个父母，同一个母亲，为什么我却受到如此的对待？我想释怀，我想找到个地方，可以让我的心更加平静。我去了龙谷，我那个时候以为玲珑会造一个人人和平幸福的桃源，可她太温柔，一心人才会招来龙谷惨祸，直到现在。她现在还是如此，哪怕有撼天之力，可他却始终心有牵挂，他这样是成不了大事的。后来天要被放映，我突然领悟到，什么温柔，什么良善，是换不来和平的。只有绝对的权力才能够绝对的臣服，在绝对的臣服下，才有真正的和平。这个世界才不会有舍夷取，才不会有舍我取你。青丘双生子的规定，早就在我放你离开青丘之前，就已经把它废除。但现在这里是什么地方？是王宫？是你一出生就唾手可得的王宫？不是，这里是地牢，是我从小长大的地方。这里的每一条缝隙，我全都用我的手指去摸过。对我来说，我生在此处，亡也在此处。我从来没有打算要取你的性命，那你可以怎么样？从这里放我出去，还是永生永世囚禁我于此？不必了，程兰，兄长，
终会在另外一个世界再次相遇。你保重。长兰。国主呢？我阿爹去地牢找长兰去了。我本来想跟去，但我阿爹不让。我阿爹为了拯救青丘子民，破除长兰瞳术，一生的修为都耗尽了。万一长兰她做什么？放心吧，不会的。长兰的所有力量都已经被我幻妖戒指收回来了，她呀，现在做不了什么了。唉，我幻妖一族的力量，今天我全都收回来了。我失去的族人，你们终于可以安息了。凤公子，去往干红竹林的船已经备好，不必去了。国主令。啊！九瑶琴弦是国主义女。青丘军队全部停止前行，原地扎寨，不得违令。是。青丘总算是平息了，希望玄门那边也能如此。竹筏都跟你们造好了，为何按兵不动？为何不攻青丘？西风，是你带头为民不从。灵妃师叔，今日青丘有异动，各门派长老皆勒令不发。我想，我们陈星山，我是长老，你不听我的命令，我留你何用？灵妃师叔，此前已经传来消息，青丘异动，此时我们不该贸然跨越黑河。师兄，长老为何无故杀我师兄？你还知道我是长老？所有人，统统给我过河！我看谁敢跨越黑河！跨越黑河一事，事关重大，其他玄门长老见青丘异动，纷纷退兵求和，极不愿再挑起两界战事。灵妃师叔，你但凡有修道者的半分怜悯之心，也断不该在此时如此一意孤行。你，陈星山众弟子听令，一个都不许过河。若有异议，皆等我师父凌霄真人回来再做决断。到时候若有赏罚处置，我子臣一力承担。是，师兄，都回去吧。你们，大师兄，我们也回去吧。灵妃师叔，我知道你在青丘受了些委屈，可两界战事事关重大，恕子臣无法让陈星山众弟子前去帮你，报此私仇。大师兄，总有一天，我会让你们妖族死无葬身之地。长兰曾对我说，弱肉强食是这世间的最大规矩，然而不是。邪不压正，才是这世间最大的规矩。如今长兰被抓，国主重回青丘，乃天下之大幸啊！但是我们也做了错事啊。你说集市上真这龙主和燕姑娘他们是清白的，之前是我们误会了他们。
这些人不会再砸我了吧？我们真是错的离谱，大错特错了。对了，哎，龙主燕姑娘来了。今天可是一个难得的机会啊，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向龙主和燕姑娘道歉。哎呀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真不用，不用道歉。快起来，快起来！之前种种都是乃辈失愚之举，望请龙主与燕姑娘原谅。不用，不用，不用，快起来吧，真的不用，不至于啊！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哎呀，求求你们起来吧！哎呀，真的不用跟我道歉，快起来，快点！你干嘛呀？好滑呀！哎呀，大家快看，燕姑娘秃头了！没事没事，这真秃了！这真秃了！燕姑娘，为救我们青丘，连头发都秃了，这是一种什么样的牺牲？怎样的精神呐？你快别说了，你！让一个女人秃了头，我们青丘一定要牢记燕姑娘、燕姑娘秃头的这份情谊啊！没脸见人了，我没有脸待在青丘了，所有人都看过我的秃头。哎呀，好啦，你闷不闷啊？闷死你了！好啦，你听见了吗？听见，听见什么？青丘的每一缕风，都在清清楚楚地说：“我秃了。”哎呀，头发掉了总会长的，而且就这么一小撮。来，我看看，我看看，我看看。哎呀，而且你还有这发冠呢。你别碰了，风一吹就掉了。这发冠就是个障眼法，没用。哎，障眼法，怎么能忘了白晓生呢？应该让他给我施个影子在我头上，这样比什么发冠啊、头巾都管用。哦，这倒是个好办法。嗯。不过，我们都解决长兰这么久了，怎么还不见白晓生啊？他不会去和福音硬碰硬了吧？不用担心，凌霄和白晓生的消息呢，我已经派人去探寻。你呀，就不要多想了，不要再想你的头发了啊！好好休息，我先走了。唉，怎么办啊？燕姑娘，啊，蒲芳医师，我没有生病啊，这给我配的什么药啊？不是药，是补品。补品？这里面啊有黑芝麻、何首乌、芡实、连须，最是滋养头发的。我喝了，头发什么时候长出来？放心，没有我治不好的疑难杂症，掉几根头发而已，又不是丢了性命。蒲芳医师，可是又想起了长兰。这些年，跟在长兰身边，时间最长的就是我了。我没发现他是童术师，也没发现他竟然做了那么多事，害了那么多人。幸好，一切还没有到最坏的结果。陈毅大国主也活着回来了，青丘和玄门也没有打起来。我和天耀也因为此事破镜重圆。这是现在最好的事情了。玄妖势同水火，你和龙主能结成正果，真是令人羡慕。你喜欢的人，莫不会也是陈星山的人吧？你胡说什么？我没有喜欢的人。子晨、子莲、子枫，你不要逼我，我可以把陈星山所有男弟子的名字都说个遍。好，好，好，我告诉你，是你们陈星山的人，他叫
媳妇。我知道，药师家的小师弟。是的。大功告成，以后这世间的黑气便无法再进出福音大殿了。失去这力量的来源，什么黑气之主，哼，便是个笼中鸟而已。哎，好久没见燕回了，该去找找他了。福音，他怎么可能？你逆着方向，我看不清。发染尽离丝，闲情两极。指缝间一阵阵划过你我年轮，清风散离，落雁会消失。画着你的剪影，一遍又一遍，吻着你的侧脸，一幕又一幕。黄昏醉了相思，风拂过一声叹息，此生一瞬交集，只为遇见你。一杯离人泪，几人尝过？年年日四月，终难成全。青山绿水之间，华年春老，深情不变。聚散总容易，细数相识，烟雨无尽。飞花吹尽人间，春风还依旧。带着你的回忆，盛满了来路。回首几度不忘，寻找你曾经模样。执手相看经年，人间繁华依旧。此间有时情难弃。